从八回不记得，下回从上街给我叶子给我放上就完了。哪有吃饺就大葱的？吃饺就拉拉蒜呢，拉拉蒜呢，我能拉拉蒜呢？不能一拍呢？不自己拿去呗？不是你这成绩不对，你这整的大葱。告诉你，哎，这东西对了，我的辣椒油呢？不辣了，别不辣了。哇哦，不错呀。哎呀，给我点醋，先醋。啊！不醋，没点醋这味儿不香啊。就整点辣椒蒜去，媳妇儿啊！这辣椒蒜，我这你不知道我啥样吗？这离不开辣椒蒜，吃饺子更离不开呀！就整辣椒蒜，多整点。你说你还怕我吃啊？天天的。哎呦我这当什么急，忘规矩了都啊，都忘规矩了。大葱盘直接拿着方片，从人给我放我这儿，听着没听着？听听，大葱跟你说吗？吃吧，味道比较独特啊。咱这么大了。这身上这么大呀、啊、这个烧焦酱啊又香又辣的，他吃不了辣的，他放一碗全都放进去辣。嗯，太好吃了。
越辣越想吃。哎，我说，干啥呢？这是啊？这都没了，这酱没了，让我吃啥呀？你们吃饭了，你们，快点啊！怎么样？没整菜呀、啊？哎呀，吃点烧香酱，你不省事快吗？这天这么热，你不愿意吃这玩意吗？那我愿意吃，你也得炒个菜呀、啊。这就行了，这不有柿子吗？整点烧香酱下饭呗。你这糟呀！嗯？这不你愿意吗？啊？整点下饭吧，告诉你。哎，行，我够吃了，你多吃点来。多了有菜，你就多吃点烧椒酱。你不喜欢吃菜吗？多吃点。哇！太辣！怎么这么辣了？真够劲儿！哎，这烧酱太香了，有没有了？没有菜，你给我这烧酱整这么少就没有了。去上冰箱里再给我取一罐。哎，整点吃，天天这你能没有你这么整的，这太费了。你没有菜，我多吃点烧酱还不行吗？又都我喝了。明天家里没有菜的时候，就给我整点烧椒酱，一拌饭啊，别大声。行了，以后菜都不用买了，你就天天烧椒酱啊，你就顿顿烧椒酱。哎，多吃点。干啥？这个酱必须得多吃，香。刷碗捡去吧啊。刷了。刷了。辣死我了，可算吃完了。才吃饭呢，这整的都饿懵了。嗯，你的咋这么多呢？你就又没小心眼儿，啥馅儿的啊？这是啊？你能不能吃你自己的？贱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我让你吃你自己的，听没听见？听没听见？这都啥玩意儿整来了？这干啥呢？这是？这拿走！还是开修理厂了你啊？看我都反胃！这饺子今天嘱咐你多包点。这啥馅儿都没吃出来，整点大虾仁，整点韭菜鸡蛋，三鲜馅不好，我再吃三鲜不知道吗？就整了，我真没吃出啥馅儿来，真的。包这么点饿，这够谁吃啊？这玩意儿。在家待啥也没事儿，这不能多包点儿。不吃滚蛋啊！你不够吃，我还不够吃呢。有道理。哎呦我的妈！
把碗给我上边下去啊，一个人。